奶奶那边你熟吗？在哪里呢？奶奶住在桃园，我要搭火车去哦。哇，你年纪这么小，你就要去搭火车再看奶奶，这样很危险哎。桃园我很熟，我带你去好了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好啊，我们一起去吧。好，我们一起搭火车去看奶奶喽。结婚纪念日，他带了一瓶明星花露水给我，我好怀念。哦，就是给你看，阿妈还有留着了。哎呦，古早味。